Hello， 我是安晨。经期也能保持好身材、好状态的秘诀，离不开经期排瘀瑜伽的练习。它真的是我每月姨妈必做的。不管你是痛经、淤堵，还是量少推迟，都可以尝试跟着我们练起来，可以很好的帮助我们清洁盆腔，改善内循环，排出淤毒。点赞收藏，我们就开始吧。好，首先我们并腿跪坐于脚背的上方，金刚跪姿在生理期是非常好的。我们从这个坐姿开始，调整我们的呼吸。双手扶在我们的肚子上方，下腹的位置可以感受一下双手掌心的这个温度，慢慢的向里渗透，去滋养、温热一下我们的子宫跟卵巢。合上眼睛，找到脊柱向上伸展的力量，同时平衡身体的左右两侧。跟随吸气，让腹腔逐渐的饱满，全身舒展。呼气时，微微的、轻柔的内收腹部，让肩背下滑，脊柱不断的向上继续延展。我们在这里重复3次腹式呼吸。这呼吸可以很好的帮助我们让经期的烦躁不适逐渐舒缓。感受呼吸慢慢向内滋养身心，然后解开我们的双眼，解开双手。你可以在接下来的练习当中全程保持这个呼吸模式，如果要是你觉得有困难的话，你就保持呼吸顺畅即可。好，来，右手向上过头顶，然后身体向左做一个侧弯，找到侧面腋窝脊柱的拉伸。我们在这儿保持也是3组呼吸。想象一下我们的坐骨往下坐，右手不断的向上拔长，把气息给到侧腰肋骨。接下来慢慢的卷脊柱，从尾巴骨开始卷起来，然后顺势让我们的右手往前画一个圈。好，去到这一边，然后左手上脊柱伸展，这里带了一组脊柱的活动，可以释放腰底、骨盆区域的压力，也是3组呼吸。尤其要在这里去感受呼吸的状态。好，继续从尾巴骨开始卷起来，然后左手往前，然后右手再往上伸展。OK， 身体回正，右手落下。好，解开我们的双手跟双腿，我们进入到4足支撑。拍一拍脚背，活动一下脚踝，勾一勾脚掌。臀部稍稍向后坐，放松一下我们的足踝。好，接着我们进入到4足支撑，脚背压实地板。吸气的时候，我们翘臀部，把腰椎往下沉，胸口上提。然后慢慢的从尾巴骨开始卷起来，拱背弯腰低头，眼睛看肚脐。继续翘臀部，抬头提胸腔看前方。这一组流动主要是释放我们脊柱还有整个腹腔的压力，跟随轻柔而缓慢的流动，让这一块放松下来。好，接着背部推到最高点，把注意力放在我们的腰椎腰底的位置，让腰椎尝试往左，然后往下，然后往右，往上，就想象用你的肚子，尤其是下腹区去画一个圈。
动作慢一些。刚开始可能会不太灵活，觉得有点别扭是很正常的。好，反方向，先从左上来，再从上，从右下去。第二次，跟随呼吸，保持呼气，往上推腰，吸气往下。OK， 好，直接勾脚掌，我们推到下犬。在下犬式，眼睛看肚脐眼的方向。很多姐妹总是在我们的评论区下面留言说经期不能做下犬式，看自己的状态。如果你的经期很不舒服，那你其实都不要练习了，你直接躺在沙发上或者床上休息就好了。因为我们下犬式也不会说太多停留哈。坐骨向上，我们的脊柱伸展，腿后侧有拉伸就可以了。然后直接将右腿向前迈大步，踩于右手掌心内侧的地板上，后膝落地，脚背铺平。这里我们的身体是在你的这个脚掌正中的位置，所以不要出现偏移，这样我们左侧腹股沟的拉伸会更明显。在这保持。能感觉到后侧脚背推地，然后胸腔是往前往上的，拉伸感完全在我们的腹股沟上，会有一些酸胀，甚至酸胀到疼痛的感觉是正常的。能稳定了之后，腹股沟直接的，慢慢的舒展开来之后，将身体推起来。如果你在这里膝盖有压力的话，你可以回到这一步。或者选择在膝盖下方垫一张毯子都可以。好，将双手推前方膝盖，骨盆尽量调整，后侧脚背推地，然后食指交扣，翻转手掌心向上，做一个伸展。解开双手。然后手指落地，前方膝盖蹬直，勾脚掌，保持后方的大腿依然在垂直位，然后骨盆是摆正的，慢慢的翘臀部，把后腰背延长开来，感受到右侧的整个腿后侧的拉伸。继续保持深长而缓慢的呼吸。像有一些经期有痛经的，如果你想舒缓痛经的话，你可以去跟一些我们其他的经期课程，就是有抱枕辅助的那种的放松感会更强一些。你像今天我们更多是偏向于舒展开髋，促进下肢的血液循环，骨盆的血液循环的练习，所以还是需要你在经期没有说痛到不行的那种哈，就是可以活动，状态还 OK。好，然后慢慢的向后坐，往后坐于地板的上方，脚掌左侧脚掌是贴在我们的臀部外侧地板上的。好，找到脊柱向上伸展的力量，这里骨盆可能会容易歪，没关系，你只要把重心尽可能放在中间就可以了。然后左侧手背放于我们的腰背的外侧，将手肘向内，尝试将我们的肘关节卡于左边的膝盖，右手推地板，尽量让我们的身体回到中正的位置上，保持呼吸。英雄式也是我们在经期瑜伽经常会练的，那今天主要是做一个
半英雄式的坐姿加开肩的练习。双大腿的位置依然是在平行位上，气息去到后背腰底、骨盆上，也去到我们肩膀外侧有疼痛感的部位。好，慢慢的解开。OK， 活动一下。好，左手直接来到后方，右手于上方，双手在背后交扣。保持脊柱伸展，我们保持前屈向下，这里重心尽量放在正中，延展背部。当然前屈比较好的同学，我们继续往下，直到我们的身体可以往下下到最底端。好，慢慢起来，解开双手。来，重心前移，双手掌心压地，我们将前腿向后撤，回到下犬。在下犬重新调整一下身体的平衡感，然后将左腿往前迈一大步，踩于左手掌心的内侧，后膝落地，脚背铺平。继续在这里手指触地板，把身体摆正了。右侧的腹股沟在这里有拉伸，尽量让髋朝前，脊柱向上伸展。OK， 双手推膝盖，加强右侧腹股沟的拉伸。经常久坐的，觉得下腹有坠胀的，这些区域都可以多去放松一下。好，食指交扣，翻转掌心朝上推，伸展上肢。好，慢慢解开，前方膝盖蹬直，勾脚掌，尽量让左腿后侧的拉伸在自己可以接受的范围内。在经期瑜伽的练习当中，不需要像我们平时的练习那么的用力，稍微舒缓一些。平时你可能给个8、9成的强度去 push 自己，那在阴瑜伽的练习当中，在经期瑜伽的练习当中呢，你可以给个3、5成的强度，5、6成的强度都可以。以温和舒缓为主，放松身心。好，接着我们慢慢将重心向后，然后将臀部坐于地板的上方，右腿是半英雄坐姿。好，右边的手背卡在我们的腰椎外侧，然后将我们的手肘卡进来。我右边有点紧。经常右手拿鼠标手机的，哇，这里真的非常非常的痛。在疼痛明显的部位多停留一下，停留的过程当中保持呼吸，甚至能感觉到这些疼痛的部位非常虚弱，需要你的关注力，对自身的关爱多一些，去聆听身体告诉你的声音。几组呼吸下来之后，你会发现没有那么痛了，
你可以继续将身体再摆正一些，慢慢让它往中线上靠。OK， 好，身体立直，然后右手直接绕到后侧，左手往上，双手交扣，扣紧拳头，保持前屈。大部分人的右边可能都会偏紧一些，对于紧张或者脆弱薄弱的部位，多一些耐心给到我们的身体。感受身体逐渐被舒展开来。好，然后慢慢的解开我们的双手。OK， 活动一下肩臂，然后双手往前，重心往前，掌心压地，我们侧前腿，回到下拳。来吸气，右腿直接屈膝向前，膝盖往前落地，折叠我们的膝盖。右臀落地，后侧脚背铺平来，身体在中轴线上。如果你的瑜伽垫上有一条中线的话，就能更好的感受到身体是不是在中线上的。脊柱向上，感受到右侧大腿外侧、髋部外侧的拉伸，尽可能将骨盆摆正了。好，然后右手推右边的大腿、膝盖，左手绕到后侧抓脚背。抓到之后，脚背用点力量，把上半身左侧肩胸的位置做一个拉伸。我们很久没有做这个体式了，重新温习一下。它也是非常非常适合我们在经期练习的。好，脚背放于我们的手肘肘窝处，然后让脚背继续推手肘，左手握拳，右手再一次推膝盖，胸口上提，不断的将我们的左胯往前，右胯尝试往后。慢慢的解开，就经期容易腰酸的，都做一下。绕过来，直接转过来之后，脚后跟跟我们的膝盖在一条直线上。尝试着将我们的背部延长，然后翘一点点臀部，重心往前。整个髋部的拉伸。如果还可以的话，也可以继续往前做一个前屈，加强这个髋部的舒展。当然生理期的话，你能完全下去的话，也最好能垫一张毯子哈，因为地板还是很凉的，要注意一下。好，左手去抓大脚趾，右手绕到后侧，去抓我们的腹股沟，肩胸舒展。好，绕过来，手去抓大脚趾，也是做到你能做到的位置。直接转过来。胸腔朝向左腿的方向，尝试着俯身向前、向下。
慢慢起身。OK， 转过来，侧前腿，回到下拳。好，左腿向前，脚背铺平来，双手指腹推地板，胸口上提。好，慢慢将左手推我们的左手推我们的左侧的大腿，右手绕到后侧抓脚背，胸腔还是朝前的，脚背带力量打开右侧肩胸，左手也带力量推，让骨盆稳定跟平衡。手肘抵于脚背抵于我们的手肘处，加强这个向上延展感，以及不断的将右髋朝前，解开。好，我们转身朝向右侧，勾脚掌，调整坐姿，然后俯身向前。背面可以看一下我的脊柱不断的向上的，臀部是往后翘的，所以在这里没有拱背哈，一定要尽可能向上。可以的话就往前。好，慢慢起身去抓大脚趾。左手绕到后侧，抓右侧腹股沟，骨盆稳定，肩胸舒展，转头看左边。慢慢解开，左手向上，加强侧弯。好，转身朝向右侧，两只手掌压地，胸腔尽量向右，整个后腰背完全拉伸开来。可以的话，用手肘落地加强。随着身体慢慢被打开，尤其是髋部、下肢这些部位，还有连接我们的腰背这些位置被舒展开来之后，整个人在经期会轻松非常非常多，连经血堵在那儿的经血哈都会感觉到它被排出来的状态。好，转过来，我们回到下犬，最后我们屈膝跪地，来，膝盖并拢，脚背分开，右手在下，左手在上。你可以在这静坐调整，保持2分钟。如果你的后面的时间比较紧张的话，你可以在这里按暂停键，你可以在这里就调整完3到5组呼吸就可以了，然后慢慢睁开眼睛。好了，那这就是我们今天的所有练习了，希望今天可能对大家有帮助，我们下期见了，拜拜。